地时间2018年12月22日，美国华盛顿国家档案馆受政府关门影响关闭。图视觉中国美国东部时间12月21日夜，美国国会未能在圣诞节假期前达成政府开支法案，这导致美国联邦政府自22日凌晨起迎来了年内第三次部分关门。特朗普上任以来，与国会民主党人的预算之争持续不断，其核心问题在于是否支持特朗普的边境墙计划。这一次国会民主党人团结一致，使得特朗普面临着极为被动的局面。圣诞节假期结束后，两党将继续就此展开磋商，特朗普需要在两个对其不利的选项中选择一个。由于民主党在中期选举中取得众议院多数席位，新国会将在明年初正式开启。对于特朗普而言，此次政府预算编制是在国会推动修墙计划的最后机会。特朗普坚持要求在新的拨款法案中加入50亿美元用于修墙计划，这笔资金远不够修成完整的边境墙，但至少能够完成一个给选民有所交代的形象工程。而民主党所支持的上限为16亿美元，这些资金连修成个形象工程也不够。对于未来的谈判，双方都展现出寸土不让的态度。特朗普方面坚称，如果不支持修墙计划，将让联邦政府长期停摆。民主党参议院领袖舒默则称，特朗普只能在三份支持修墙金额相近的预算案中选择其一，民主党不会就此继续磋商。这种情况导致谈判存在巨大的不确定性，双方很难达到一个都满意的结果。相比2018年1月和2月的两次政府关门，此次特朗普所处的形势更为不利，天时地利人和三项因素几乎都不在其一边。资料图图视觉中国。天时方面，特朗普选择了圣诞节这一美国最重要的传统假日，发动了边缘策略，给本来欢庆的节日气氛增添了一点隐忧。此外，近期美国资本市场动荡加剧，这一次政府关门对市场信心起到了伤口撒盐的效果。如果危机不能在短期内解决，叠加元旦的节日因素，美国资本市场很可能出现更大规模的避险抛售。电力方面，特朗普选择了国会作为主战场，给本党议员带来了一个新麻烦。中期选举后，本届国会已经成为看守国会，一般情况下国会在这个时期选择巡回导举不会制造大问题，但是特朗普却不顾国会议员的政治前途和声誉，希望共和党议员为其提供最后的助攻，这让国会议员面临着极为艰难的选择。如果选择完全站在特朗普一边，议员很可能会因为这一争议项目沾上政治污点；而如果反对特朗普，那么其在共和党内的政治生涯也将堪忧。从当前情况下，这些议员选择了极为艺术的应对方式，即共和党众议员提出了57亿美元的激进计划，而参议院共和党人则和民主党的态度基本一致，这相当于把皮球踢回给了特朗普。人和方面，特朗普当前面临着执政以来的新一轮人事危机，国防部长马蒂斯负气辞职给特朗普的执政声誉带来一定冲击，而特朗普有意开除美联储主席的举动则引发了巨大的争议，很可能导致特朗普与共和党建制派的彻底决裂。特朗普的支持者在不断流失，而反对者在不断增加，基于此次政府关门很可能以一个对特朗普不利的结果告终。第一种可能是特朗普在圣诞假期后对国会妥协，在增加修墙预算到20亿美元规模的条件下达成一致。另一种可能是特朗普与国会彻底决裂，让政府关门延续到新国会上任之后，这种情况很可能将让美国金融市场出现剧烈波动，政府与国会将被迫在市场压力下达成妥协。即便如此，特朗普也几乎不可能拿到比30亿美元更多的修墙经费，并将因此付出巨大的政治代价。李征，中国现代国际关系研究院美国所副研究员编辑李冰冰校对陆爱玲。